关帝庙位于荆州古城老南门内，是唯一一座建在当年官府遗址上的关帝庙，也是全世界最早的关帝庙之一，始建于1396年，后经多次重建。现存关帝庙于1987年在故基上重建，是中国四大关公纪念地之一。对酒当歌人神几何，譬如朝露去日苦多，开当一堂又思难忘，喝一解忧唯有杜康，亲亲自尽悠悠我心，但为君不沉吟至今，悠悠如民事业之贫，我有嘉宾暮色垂身，明明日月我是阔多，又从中来不阔断绝，月末渡迁忙用乡村，岂可叹言新年旧恩，明月星稀独缺难分，饶恕终于开幕的关圣帝君，天下人永远把你送传，上道义有道义自谢忠谦，世间忠义从此在人间。